各位冬奥会计在线的学员大家好，我们增值税的过山车就进入了第五节，一般计税方法应纳税额的计算。在这里给大家展现出来的公式，在上一讲给大家梳理各种计税方法的时候展示过，而在这一讲呢，我们就要具体的来学习了。我们来看基本公式，这里有当期应纳税额就等于当期销项税额再减当期进项税额。我们发现这个基本公式实际上可以分成六个因素，比如说有三个当期，此外还有应纳税额、销项税额、进项税额，所以整个这一个公式可以呢分成六个因素，这六个因素如果我们都掌握了，这个公式就掌握的妥妥的了。同时这个公式呢，它也可以做一点点进一步的变化。我们看进一步的变化呢，依然是当期应纳税额，就等于它把这个当期销项税额呢给它拆分，把计算过程突出出来了，就等于当期不含增值税的销售额乘适用税率，这样算出当期销项税额，再减当期进项税额。那下面呢，我们就需要各个击破这个基本公式中的这些因素。我们首先要击破的是销项税额。销项税额的计算呢，它直接影响着增值税它的税额计算，在这里打了三颗星，非常重要，它呢每年必考，而且呢它可以考主观题，就是计算问答和综合题都可以考到的。纳税人发生应税销售行为的时候，按照销售额和规定的税率计算，并向购买方收取的增值税的税额就是销项税额。销项税额的具体计算公式呢，是用销售额乘税率求得的，也就是销项税额实际上是销售方他计算出来的。怎么算呢？用销售额乘税率来算。而税率我们之前讲过了，到底要适用啊什么样的情况，用什么税率。那么我们接下来着重解决的就是销售额的问题了。因此我们大家呢要理解的销项税额一定是纳税人销售的这一方按规定自行计算出来，而且计算的依据这个销售额是不含增值税的销售额，因为呢增值税是价外税。说到价内税价外税，在这儿呢就要给大家展示价格构成公式以及增值税与价格之间的关系。价格构成公式啊，我们常说等于成本加利润加税金，这种包含在价格里的税金是价内税才包含在价格里，比如说我们后续要学的消费税啊、资源税啊，那些都是价内税，是包含在价格里的。价内税的特点，税金是价格的组成部分，而且呢我们在计算税金的时候，税基里包含着税金。所以在这儿我们看价格这么一个很大的绿色的椭圆，中间就是价内税，它含在价格里。我们呢在计算价内税的时候，计税依据就是税基里含着价内税。而价外税比如说增值税，税金它不是价格的组成部分，它是游离于价格之外的，很直观，它不在价格里。同时我们要特别注意，我们计算增值税的时候，计算增值税的那个销售额不含增值税，税基里不含它，这样呢我们大家就理解了啊，增值税价外税游离于价格之外，计算增值税的税基里不含增值税本身。同时我们大家呢在学习的时候还要注意，具体运算的时候销售额可以分为四类，
一个呢就是一般销售方式下的销售额，就一般情况我们的一般规定基本规定，另外就是特殊销售方式下的销售额。特殊销售方式强调它也是销售，只不过这个销售方式特别特殊，导致它的销售额可能比较特殊，需要你呢去做出辨析判别哪一部分要作为销售额，所以这里呢特殊销售方式下的销售额。另外呢按差额确定的销售额，按差额确定的销售额其实也非常特殊，但是它和前边的那个特殊销售方式不一样，上面是销售方式不一样，下面呢是一些特殊项目，它本身就需要差额计算。另外呢就是视同销售的销售额。视同销售我们之前给大家讲了增值税视同销售包括的那些情况。视同销售就是你表象上看它可能不具备销售的特征，但是我们看作它是销售了，那么销售额怎么确定？这一点它和特殊销售就不一样，比如说咱们那特殊销售你已经确定它就是销售，只不过销售方式特殊。而视同销售呢就是你必须要判别它算不算销售，算了以后销售额怎么办。所以呢我们注意在增值税销售额的使用上，我们要计算销项税要用销售额乘税率嘛，销售额的使用上呢涉及到这么多种情况。同时呢由于增值税是价外税，我们在确定销售额的时候还要注意含税销售额需要换算成不含税销售额，当然在这里考试的时候要注意给你的条件，如果它本身给你的就是不含税你就不用换算，但如果给你是含税的就需要做价税分离的换算。下面呢我们继续各个击破，而且循序渐进，我们先看基本规定一般销售方式下的销售额适用的情况，它包括向购买方收取的全部价款和价外费用，等于销售额嘛，我销售的一方向买的一方收取的全部价款和价外费用。在这里呢一些初学者最容易糊涂的就是这个价外费用，好多学员都觉得这价外费用这不是支付的费用吗，我们常说付费啊，诶在这怎么说是收取的呀。因此我要提示大家，增值税一般销售方式下销售额描述中的价外费用说的是价外收入，说的不是价外的一个付出，而是价外收入，是伴随着销售我们向购买方收取的除了价格之外的其他名目的与销售直接关联的价外收入。由于呢它是正常价格之外咱们销售方向购买方收取的，所以这里的价外费用也就是价外收入一般呢是含税的，直接就是含税的，除了价格之外你还要给我多少多少金额。在征税的时候我们需要做价税分离的换算，换算成不含税收入再并入销售额。同时我们大家呢在理解一般销售方式下销售额的时候还要注意呢，由于增值税是价外税，计算增值税的税基里不应该含销项税，所以呢在这里计算增值税销项税的销售额不包括向购买方收取的增值税销项税，它是价外的，它不在销售额里。如果在现实中我们有价和税合并在一起收的，我们就需要做价税分离的换算。价税分离换算是有公式的，我们用含增值税的销售额去除一加税率，如果是一般计税方法的话除一加税率，换算成不含增值税的销售额。这个公式在这儿我就不推导了，因为呢大家是大专以上的学历，在这儿基本的数学问题应该知道，在这里你要关注一下这个一是什么，从这儿去理解这个公式的记忆。接下来呢我们再看特殊销售方式下的销售额。特殊销售方式它本身也是销售，只不过呢方式特别特别，那么它的销售额就需要做出判别，
这里涉及到折扣方式销售，采取以旧换新方式销售，还本销售方式销售，以物易物方式销售，包装物押金是不是计入销售额的问题，还有直销方式的销售额，银行卡相关的销售额的规定。另外呢，按差额确定销售额，这个会涉及到我们下一讲才能讲得到的问题，需要呢记忆挺碎的，涉及到金融商品转让销售额、经纪代理业务销售额、融资租赁和融资性售后回租业务的销售额，还有其他应税服务、差额计税等等。此外就是视同销售的销售额，一旦要说视同销售，看作它就是销售了，有一个确定销售额的顺序，这个呢也是大家要掌握的。这部分内容呢都属于考试的高频考点，我们依然是循序渐进，各个击破。刚才给大家呢展示了一下销售额在增值税计算过程中啊，一般计税方法中分几类，涉及到哪些问题，然后我们回过头来从最基本的增值税一般计税方法的销售额谈起，销售额的具体内容包括向购买方收取的全部价款和价外费用。我刚才也提到了，价外费用不是价外支出，而是价格以外的与销售有因果连带关系的价外的收费。同时在这里我们还要注意价外费用包含哪样的口径和名目。在这儿一个呢，名目包括价外向购买方收取的手续费、补贴、基金、集资费、返还利润、奖励费、违约金、滞纳金、延期付款利息、赔偿金、代收款项、代垫款项、包装费、优质费，还有其他各种性质的价外收费。这是它的名目。口径我们刚才说了，价外费用我们一般把它看作是含税的，如果要把它并入销售额的话，需要做价税分离，除非题目告诉你它是不含税的。这个价外费用我们以前考试呢只有个别年份说它是不含税的，是直接就告诉你了。一般只要它不说，而是说价外收取了多少，我们都把它看作是含税的，需要呢做价税分离的换算。接下来我们看关于销售额一般规定的理解。我们先要辨析区分销售额中包含的项目和不包含的项目。包含的项目中，第一项是向购买方收取的全部价款，第二项就是收取的价外费用，刚才已经解释了指的是什么。第三项是消费税等价内税金。为什么在这儿把消费税等价内税金列出来呢？这个消费税等价内税金呢，它是含在价款里的，它本身就应该在价款里，它是价内的。而销售额中不包含的项目，第一是向购买方收取的增值税的销项税，因为增值税是价外税，它本身不含在我们的计税销售额中，它游离于计税销售额之外。第二要注意，受托加工应征消费税的消费品所代收代缴的消费税。这里又说消费税了，和咱们这个前边刚才说的销售额中包含的消费税说的不是一回事儿。前边我们那个销售额中包含的消费税是纳税人自己该交的，我自己该交的，你看我包含在销售额中，向购买方收取含在里面，然后我收回来以后纳税人该交。而我们后续说的这个不包含的代收代缴的消费税，是它要起税款传递作用，他只是作为扣缴义务人，这税不是他自己的税，是他代税务机关收代纳税人去交，他传递一下税款，他传递的税款不属于他自己销售额的组成部分。第三，符合条件代为收取的政府性基金和行政事业性收费不包含在销售额中。因为呢，我们之前就讲过，政府性基金、行政事业性收费呢，它不具备经营性，它不属于企业经营行为取得的收入，它呢是代政府收取的政府性基金，或者本身是具有非经营性的那种行政事业性收费，
你都不具备经营性，它就不在增值税的征税的圈里，当然就不在销售额里了。第四，销售货物同时代办保险收取的保险费，向购买方收取的代购买方缴纳的车辆购置税、车辆牌照费，这个咱们以前考试是考过的，考过选择题，就这个在不在销售额里啊，都是考过的。再有呢，不包括的是以委托方名义开具发票代委托方收取的款项，也就是说我来收款的这一方啊，我是帮别人收的，别人开发票，我拿着别人发票说我帮他收款，我再起一个款项传递作用，这也不是我开的发票，那意味着我帮别人收的款，这不属于我的销售额，和我经营没有关系，你看我就帮他收一下，我拿着别人的票去代收的，这个不属于我自己的销售额。销售额呢，以人民币来计算，哪怕呢，我们有一些企业啊、单位啊，它有可能销售货物取得的不是人民币，它可能取得的是外币，但是在我国，纳税申报和缴纳税款都必须使用人民币，你收到外币，你销售额你要给它转换成人民币，缴纳税款也要用人民币去交。所以在这儿我们看，纳税人以人民币以外的货币结算销售额的，应当折合成人民币来计算。折合率呢，它可以选择销售额发生的当天或者当月一日人民币汇率的中间价。纳税人呢，应当在事先就确定你到底采用什么折合率，你是当天的还是当月一日的。一旦确定了，不能老改，你不能说我今天就是当天的，明天我又变当月一日的了。一旦确定12个月内呢，就不要再变更了。接下来我们再看第二点归纳，就是如果纳税人收取的是价税合并的销售额，价税合并收取了，连价带税一起收到了，但是我们由于强调增值税是价外税，计算增值税的销售额里面不含增值税自己，但是你价税合并一块收过来，就需要做价税分离，需要使用价税分离的公式。在这儿呢，要给大家归纳的就是我们在考试的时候或者做题的时候，总有同学说我也搞不清楚他给我的条件是不是价税合并收取的，就是我们常说的含税的，什么时候我要做价税分离，什么时候我就不做价税分离呢？所以在这儿给大家做了一下归纳。凡是呢，我们在做题考试的时候看到下面这些情况，我们就会认为他给你的是含增值税的收入，需要你去做价税分离。第一个呢，就是商业企业的零售价，凡是他给你说商业企业零售价，我们就认为它是含税的。因为增值税呢，在我国虽然呢给它性质上已经定性为价外税，是价格以外的啊。那企业纳税人在核算的时候呢，价格和税都是能分开的。但是在我国面对消费者的时候，为了照顾我们消费者的消费习惯，我们在零售环节面对消费者的时候，价和税是混在一起的。因为咱们中国啊，传统习惯，我总爱开玩笑说我们是以抗捐抗税为优良传统的国家，什么迎闯王不纳粮，然后那个苟富贵无相忘揭竿而起等等，往往呢都和沉重的税负是有关系的。那么我们国家呢，长期以来的这个传统，大家一提税，好多人都觉得提到税就想起横征暴敛了。因此呢，为了照顾我们的消费习惯，以及呢，百姓现阶段我们的这种纳税心理，因此我们在零售这个环节，价和税是合并的。我们去买一个什么样的物件，比如说我买了一个锅，那锅标价说300块钱，这个锅实际上廉价带税的。商业企业的零售价是含着增值税的。但是人家零售商在计算增值税的时候知道价税分离。他记在账上的销售额和你消费者你看到的这个价签上的金额是不一样的。接着呢，我们再看，如果题目中给你的是价税合并收取的金额，直接这么描述了，
那这个金额也是含增值税的。你要计算肖像税的话，需要价税分离。另外就是我们前面说的价外费用，一般情况下都是含增值税的，除非他特殊告诉你他不含税。另外就是包装物的押金，你想包装物押金说押100块钱，最终呢，人家包装物不退给你了，你的押金给人没收，这100块钱当然是连价带税都在里面。同时换算公式我刚才也提到了，含税的销售额我们去除一加税率，如果呢是简易计税方法，就是除一加征收率，我们把它换算成不含税的销售额。我刚才也提醒大家了，这个公式呢，其实你要想去理解它，你要去理解那个一代表的是什么。因为我前面也说了啊，这个学过高中数学的，这个大家都应该能够理解清楚。我们说这个一加税率，然后含税销售额去除，实际上呢，我们是把含税销售额看成了不含税销售额加税。那不含税的我们把它定位为一，然后呢税率乘上相应的这个啊不含税销售额，算出来税额，然后我们用这个方式把含税销售额分解成了与一对应的不含税的销售额和与税率或征收率对应的那一部分税额，我们就做价税分离了。这实际上我把这个算术这个给大家讲了一遍啊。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多选例题。增值税一般纳税人收取的下列款项中，应作为价外费用并入销售额计算增值税肖像税的有哪些？选项 A， 商业企业销售货物时收取的优质服务费。你看我卖东西，你一订货我立刻我就让你把东西拿走了，你得给我点优质服务费，这属于价外费用啊。选项 B， 生产企业销售货物时收取的包装费。大家注意，他说的不是包装物押金，他直接就是包装费，这货我还给你包装了呢，我收了包装费，这个也属于价外费用。选项 C， 设计企业提供设计服务向客户收取的提前完成奖励费。你看我提前一周给你设计完工，然后呢你得给我点奖励吧，这也属于价外费用，价格以外收取的和你提供服务收取款项直接相关的。接着呢我们再看 4S 店销售汽车同时向购买方收取的代购买方缴纳的车辆购置税和车辆牌照费，这个不属于价外费用，这是咱们以前考过的内容，我们要选择 ABC。 好，刚才带着学员朋友们学习了我们增值税销售额的一般规定，一般的销售额的范围，下面我们就要看特殊销售方式下的销售额了。这部分呢考生必须要掌握，因为以往年度经常在这儿命题给你把这部分内容中的某个点放在主观题中考，在主观题中多次考过这部分内容，很重要。我们大家呢一起来看。第一种特殊销售方式呢是采取折扣方式销售。在这儿呢我们大家先要注意，涉及到了三个好像有点像的概念，我们又要面对迎春花和连翘花了，特像。这三个概念一定要注意辨析，第一个叫折扣销售，第二个叫销售折扣，你看这四个字排列组合就颠倒一下顺序，再有一个销售折让。我们大家呢先理解第一个概念，折扣销售。折扣销售我们看它的排序是把折扣放在前面，折扣完了才有销售。折扣销售呢我们在会计核算上一般称之为商业折扣。这个商业折扣折扣销售的特点呢，就是往往我们是先谈折扣问题，你看折扣放在销售前面嘛，先说打折这个问题，然后谈妥了我们就说销售问题。在销售的时候折扣已经确定发生了，销售的时候你就知道要给你怎样的折扣。比如说我在这儿给大家展示出来的，我们很多商店都有这样的标价签，叫第二件五折，第一件是不打折的，第二件五折。
在这种情况下，你就说买一件，你肯定知道你没有那个五折的折扣。一旦你买了两件，你确定我要买两件，第二件五折，而卖给你的一方销售的时候，折扣就已经确定了，有一个是不打折的，有一个就是五折的。由于在销售的时候这折扣就能确定，你们在做交易的时候这就能定下来了，因此有条件在同一张发票上注明，并在入账的时候呢，它可以直接扣除。等于交易的时候我就确定了，你原来这个一件是100块钱啊，这个你买了两件，那第二件就50块钱，150块钱你拿两件走。如果要开票，它就有条件在同一张发票上注明，包括比如说可以注明原价打折的情况和折扣后的情况，也可以直接把折扣后的情况就给写上。那么这里的折扣销售的税务处理，由于可以在同一张发票上你就能体现出来，所以符合发票管理规定的，可以按照折扣后的余额计算销项税额。折扣销售呢，大家也要注意，仅限于价格折扣，就金额上的折扣，而且必须在金额栏体现，发票的金额栏体现。如果在备注栏里注明的折扣是不能被承认，也就不能从销售额中减除的。那在这里呢，我给大家展示了一张发票，今年三八节的前夕，哎呀，我说我买点水果，在网上买了水果，对方呢开了相应的发票，说三八节打折，本身买的时候就能确定折扣销售。那在这儿我们大家看这张呢，是增值税的电子普通发票，它能非常清晰的体现出来我们这个折扣销售在发票上，同一张发票上怎么体现的。我们看我当时买的是什么呢，是皇冠梨，哎呀，这个梨真的很细腻很好吃的，我买了一盒，这盒呢它标了单价呢是 45.78 元。我在这儿要提示大家，增值税无论是专用发票还是普通发票，它的单价和金额这儿标的都是不含税的金额。所以我们以后考试做题读题，说它增值税专用发票上注明的单价和金额都是不含增值税的，常识啊。然后呢，我们再看这梨，农业初级产品，之前给大家讲过税率了，它适用的税率是低税率 9%。 从道理上说哈，那么它还有对应的增值税呢，在这里呢有不含税的金额还有税额，但是呢三八节它打折，在这儿呢我们就会发现它打的折扣还是很大的。它给我打了多少折呢，在金额栏就注明了，打掉了25.78 元的金额，相对应的税额也打掉了2.32元，直接在发票上注明了这个折扣，力度非常大。折扣后的金额也就体现出来了，折扣以后我们发现，哎呀，这梨呀，整个不含增值税的金额就变成20了，原来40多呢这一盒啊，现在20了。税额呢 1.8 元，价税合计，大家看在这儿出现价税合计 21.8 元，这里就体现出来了，我们看折扣在金额栏里注明了。那么这个商家店家在计算增值税的时候，就是按折扣以后的销售额作为他的销售额，你看折扣以后的金额确定销售额和他的销项税。同时我们大家还要注意，刚才政策中说的金额栏里体现不能是备注栏里体现，备注栏在哪儿呢，在这儿呢啊。我们大家看下面有个备注栏，你不能在备注栏体现，备注栏顶多体现个订单号啊什么的，但是你不能够把打折的金额写在这儿。如果你把打折的金额写在备注栏里了，你计税的时候要按照不打折的金额来计税了，这是提示大家的规则。下面呢我们就看，这是以往年度考过的真题，只不过呢因为以往年度和咱们现在相比啊，增值税的税率调了，因此呢我这个题就改了，就改成现在税率了。我们大家呢来看
假服装厂为增值税一般纳税人。2019年的12月销售给乙企业300套服装，不含税的价格每套700元。由于乙企业购买数量比较多，你看买了300套，所以假服装厂就给予乙企业七折的优惠，都告诉你给他打折了，并按照原价开具的增值税的专用发票，折扣额在同一张发票的备注栏里注明的。完了，他一在备注栏里注明，我们在计算他当月销项税额的时候就得按原价来算，不能够去减掉折扣的那个金额了。如果他在金额栏里注明，我们就可以打掉折扣的金额。所以这道题问他当月的销项税，我们只能找他的原价啊，每套700元300套，然后乘上 13% 的税率，算出来当期的销项税。接下来就是和折扣销售特别像的排列组合，这四个字变化了一下，叫销售折扣。销售折扣在咱们会计核算中呢，习惯上管它叫现金折扣。现金折扣的特点呢，它不是在销售的时候马上就能确定发生。我们大家学过基础会计就应该学过现金折扣了，就知道呢，它往往呢就是销售的时候它预计可能发生，不一定发生，而是呢咱们销售的这一方为了让购买方早点给我付款，就说了，如果你3天内你就给我付款的话，我给你打 3% 的折。如果你超过3天，然后10天内给我付款，我给你打 1% 的折，超过10天我就不给你打折了，这样希望你早点给我付款。按照呢咱们会计核算规定，这种呢就是我们在销售的时候，我也不知道他到底是3天之内给我付款，还是10天之内给我付款，还是超过10天。我们是按照总价法来入账的，一说总价法就不考虑这个现金折扣，就是还是按照总价去开的票据。然后他真的比如说超过3天没超过10天给我付款了，我真的要给他打那 1% 的折，然后我们的打折作为财务费用理财支出来进行会计处理。因此呢，销售折扣它的税务处理就是折扣额不能从销售额中减除。等于这个东西啊，我卖了，然后什么时候收钱我不确定，我就开票了。然后呢，后续呢，你确实又符合我的部分条件，我可能要给你一点折扣，那算我的支出，财务费用支出，折扣额不能从销售额中减除。所以大家呢一定要注意，折扣销售就是先打折，我们再确定销售已经都确定了，和我们销售的时候折扣不确定，后续才可能体现出来，那么他们的税务处理有着不同的规定，大家不要搞混。销售折扣，折扣在销售后面发生的，不能在计算增值税的时候扣减销售额，但是可以在计算所得税的时候，因为它作为你的一项理财费用支出，算利润算所得的时候它可以扣除，但是算增值税销售额的时候不能从销售额里减除掉。接下来我们再看第三个和我们那个折扣折让有关的需要变细的，叫做销售折让。销售折让先说指的是什么，我在这儿又给大家打了一个啊，这个咱们很多商店经常呢打的一些广告，叫特惠商品折让区。这里的折让和咱们前面那个折扣销售，销售折扣都不是一个意思。咱们前面那个折扣销售往往说你买的多我就给你打折，那是折扣销售。销售折扣是说你早点付款我就给你打折，而销售折让往往是由于市销不对路、换季清仓等等，它可能会涉及到折让问题。所以咱们这里特惠商品折让区好多都是换季清仓，或者呢就是咱们现实中也有那种啊，就是这个东西卖了，买方发现呢自己用起来不太顺手，然后又来找卖方说，哎呀你得给我打点折，要不然我就退货。然后卖方说，算了你别退了，
我再给你打点折吧。那是折让。所以呢，折让往往和这个货物的质量问题啊、失销不对路啊、季节性的等等这样的折让是有关的，我们大家知道。关于销售折让呢，我们说可以从销售额中减除也是有条件的。它的条件呢，我给它归纳叫同票折、红票冲。同票折就是折让。你本身换季，你原来羽绒服1000块钱一件，现在天暖和了，你说500块钱就一件。那你买的时候你当然知道你要给它打多少折，你也是有条件在同一张发票上直接就写出来你打完折以后的金额嘛。所以同票折和咱们刚才折扣销售的规则一样。同时呢，我们也可能会出现在当时开发票的时候折扣你没有能够体现出来，就是我刚才举的例子，就是我不是换季清仓，我也不是我们所说的有一些这种特惠商品的有一些特殊的一些销售，而是我卖给你的时候是正常价我就开票了，结果你拿回去以后用的不顺手，你说这有点这个质量不太好用啊，然后回来要求退货，我又不想退货，那我干脆我给你打点折，我退你点钱。这种情况下我们就需要红票冲，就是啊，我们涉及到要抵减一部分销售额和税额。接下来呢，我们继续来看特殊销售方式，也是我们以前考试多次考过的内容，以旧换新方式销售。以旧换新方式呢，我们考生朋友要注意把它分两类来掌握。一类呢是家用电器的以旧换新，咱们以前经常考家电以旧换新，什么电冰箱啊、洗衣机啊啊，以及咱们也考过空调、彩电都考过家电的以旧换新。还有一类呢是金银首饰的以旧换新，这个以前也考过多次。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两类以旧换新增值税的政策是有明显差异的。我在这儿给大家举例说明，家电的以旧换新在这儿给大家展示了电冰箱啊等等啊，是按照新货同期的销售价格来确定销售额，不能减除旧货的收购价格。咱们现阶段有的这个商店啊，他在卖电冰箱，说我这个电冰箱零售价说的含税的3000块钱一台，但是接受以旧换新，你家里如果有双开门的电冰箱，我可以给你作价200。然后具体来说，你先给我交3000放到我这儿啊，然后我送货上门嘛。我送货上门看你们家还真有一个两门的电冰箱，我不给你作价200了吗？一通电确实还是好的，那行，我立刻给你放下200块钱，我把这个两门的电冰箱我给拉回来了，以旧换新就完成了。你看上去呢，商店先收了3000又退给你200，那么我们要求商店在确定它的计税销售额的时候是以3000为基础，因为它是含税的嘛，零售都是含税的，3000除一加税率来确定销售额，而不能用3000减200然后再去确定销售额，不能这样。所以我们大家呢注意，家电的以旧换新不能减除旧货的收购价格。第二类金银首饰以旧换新情况特别特殊，是按照销售方实际收到的不含增值税的全部价款来征税。那么为了了解金银首饰的以旧换新，有一年我还专门就去了北京的一个号称是京城什么黄金还是铂金第一家的一个商店，我想去看看他们怎么以旧换新法。所以那天呢，我就去到那个商店，但是我也不能盯着说，哎，谁以旧换新，我盯着人看哈，人家肯定心里不舒服，说我这弄金首饰，你老盯着我看干什么？所以那天呢，我就买了瓶饮料，我就在首饰柜台附近站着啊，喝着饮料，东张西望，想看看啊，谁来以旧换新。这时候真的来了一个妇女以旧换新了，我赶快看着啊，以旧换新，还不能走太近，喝着饮料，大家都以为我在那儿等人或者在那儿瞎转呢，然后实际上我的余光就在看着他以旧换新。然后呢，我就看到那个妇女在这儿，为了简化我都按整数来说了啊，她拿了个戒指说，哎，我拿这戒指我要换一条项链，然后商店就开始称她这个戒指，
哦，你这个戒指四克啊，然后放在试金石上刷一刷，放在什么水里看一看比重啊，你这个就是四克，你这个啊戒指，你要换什么项链呢？这个女士就看，哎，柜台里这条这条，然后呢，商店就说了，哦，那你这条项链呢，我们称了一下重14克，中间相差10克。假定呢，黄金300块钱一克的话，因为它经常变化啊，我为了说整数嘛， 300 块钱一克的话，你看中间你差着10克，那你就放心，首先我要给你算的第一笔钱应该给我们3000，但是不是仅仅这3000，还有什么呢，就是你这个旧戒指我们收回来以后啊，要回炉，它是有损耗的，这损耗不能算我们头上，还得算你头上，所以呢一克我们认为有50块钱损耗，你这四克200块钱损耗算你头上，所以除了3000你还得给我200。另外还不算完，这条项链你看工艺多精湛呢，意大利最新设计，因此呢还有工艺费，这条项链有工艺费200，因此你要给我3000加200再加200，一共3400。那么我们注意，这个妇人就给了店家3400，就把这条项链拿走了，店家拿到这3400，这可是含增值税的，因为零售交易嘛，然后做价税分离，换算成不含增值税的销售额，用这3400去换算，作为他计算销项税的依据。因此在这儿特别提示大家，金银首饰以旧换新政策和其他货物以旧换新政策有着不同的规定，考试它经常一会儿考金银首饰，一会儿考家用电器，千万别搞混了。下面我们看例题，某百货公司家电部以旧换新电冰箱10台，新冰箱零售价每台3051元，旧冰箱每台100元，它的金银首饰部采取以旧换新方式向消费者销售金项链10条，每条新项链的零售价格是3000，旧项链作价假定是1800，每条项链取得差价款都是1200。咱们考试也就考这么简单，我刚才跟大家说的现实中，一会儿给你算一个数，一会儿给你算一个数，考试从来没考过那么复杂，现实比考试复杂的多。那么在这儿我们看电冰箱的销售额，零售价每台3051，十台吗？在这儿不是十台吗？乘十，零售价是含增值税的，除一加 13%， 我们就算出来电冰箱的销售额，不能扣除那旧冰箱啊，我们以旧换新换过来我们又支付的每台100，不能扣除。紧跟着金项链的销售额，按实际收到的这个款项，他不就收到这差价这个1200元一条，一共10条吗？然后除一加 13%。接下来还本销售方式下的销售，在这儿呢我要说明，就是按照咱们国家现阶段的投资回报水平，还本销售它是没有生存的空间的。但是呢在我们很多学员还没出生或者很小的时候，在1992年、1993年、1994年那个阶段，我们国家呢投资回报率特别高。那个时候一年期的存款利率就能达到差不多 9% 左右，有过那么一个阶段。要是五年期的存款的年利率 14% 点多，投资回报率特别高。在那种情况下呢，还本销售就比较盛行了。我在这儿呢给大家举例来说明。假定呢这台电脑正常的销售的售价是 0.6 万元，就6000块钱。那么有一些商家他就搞还本销售，说我卖你这电脑可不是6000，我卖你2万。卖你2万呢肯定这消费者就不买了，说我凭什么买你那么贵啊，6000就能买到，那你干嘛要卖2万呢？然后那个商家就说，哎，我这2万现在收了，五年之后还本，2万我都还给你。你看你这不是白用电脑了吗？其实在这里什么通货膨胀啊以及呢这个咱们所说的它的货币时间价值啊
那很多消费者他不了解嘛。因此呢，有一些消费者一看，哦，那我就两万吧，等着五年之后还本再还这两万。那么咱们的政策是说，从店家商家这个角度来说，销售额算哪一个？是算这 0.6 万正常销售价呢，还是按照这个两万以这个为基础来计算，还是说五年后都还本了销售额就是零，还是我们要去算算这五年滋生了利息是多少，实际上这个店家是五年滋生的利息作为他的收益了。那么在这里呢，我们要注意规定还本销售方式下销售额就是货物的销售价格，如果货物的销售价格是含税的，你就用这个含税价做价税分离，不能扣除还本支出。所以就这个题目来说，我们肯定要找这两万元，就是按照这个两万元，不能说扣掉两万变零了，也不要去找这五年滋生的利息，也不能够说同类市场价就是六千，我去找同类市场价。所以还本销售呢，要找它的实际的销售价格，如果实际销售价格是含增值税的，做价税分离。那么这里的还本销售，我刚才说了，我们国家目前投资回报率没有那么高啊，所以还本销售没有更多的生存空间了。接下来以物易物，等于两个企业互换以物易物。在这儿呢，给大家举例，比如说服装厂用它自产的服装去换燃气公司的天然气，以物易物。以物易物大家要特别小心，不仅仅增值税会涉及得到，我们后面的印花税也会涉及到，它会涉及到好几个税种以物易物的政策。在这儿呢，我们先看增值税以物易物的政策。首先我们先看作双方都在卖，双方都要按照各自发出的货物劳务应税行为啊，我们都要给他去计算销售额和销项税，看作你双方都在卖，销项税一定要有，然后再看作双方还都在买，有没有进项税就不一定了。那有没有进项税不一定什么意思呢？要看你双方以物易物的时候有没有互开增值税的专用发票，因为我们后面要说进项税我们有凭票抵扣，我们得是专用发票，如果你就没开票，互相把东西就拿走了，你双方都在卖必须要确定有销项，但是进项你就没法抵。如果你双方互开了增值税专用发票，还要看你换入的这些东西用在哪些方面了，因为我们有一些行为是不允许抵进项的，就拿到发票也不让抵，会不会出现这样的情况，我们再看。如果呢说哦，你这个换入的就是为生产经营可以抵进项税的，哎，那你就等于有进项。同时我们还要特别注意，细心的学员看一下我的这个例子，如果双方都有进项的话，比如说我这个服装厂换入天然气就是我生产作为我的动力啊，天然气燃烧啊，然后我熨烫啊等等啊，我使用，所以呢我这进项应该有确定，我换出的服装给你那个天然气公司了，我有销项。我们要注意服装增值税的税率是基本税率 13%， 它销项税是按 13% 算的，而它换入的天然气进项税，天然气是低税率是 9%，有可能销项和进项不一样，这是我们大家在复习备考的时候要特别细致的。所以一旦我们面对以物易物，首先先确定销项，有没有进项脑子里画个问号，看看增税专票还有你换入东西的用途啊，这个都符合条件了再画一个问号，二者的税率一样不一样，我们才能够把这个问题思考清楚，要不然你就容易掉坑里，就是人家考你的其实就税率不一样，结果你忘了，你就觉得税率销项跟进项一样了，就出错了。下面我们来看2015年真题，我给大家改编了一下，因为15年和咱们现在相比呢，增值税的税率发生变化了，所以呢我给大家改一下。甲贸易公司为增值税一般纳税人，2019年的9月以不含税价格15万元的苹果与乙公司不含税价格8万元的罐头进行交换。
价格都不一样，肯定中间会有差价呢，是由乙公司用银行存款支付，就差价反正他们能付款给他扯平。紧跟着就是假定呢双方都向对方开了增值税的专票，假定当月取得的票据都符合税法规定，在当月都抵了进项了，他问你的是甲公司当月应交多少增值税，就问你其中的一方甲公司，然后我们就要看这甲公司他干嘛了，他拿不含税价15万的苹果去换罐头了，我们看作他卖了苹果买了罐头，因为在这儿你看他不开了增税专票嘛，卖苹果买罐头，卖苹果，苹果农业初级产品税率多少，前面我刚给大家展现出我买那皇冠梨那税率，到这儿你应该能记得 9% 它是低税率，而罐头是基本税率，罐头水果罐头也好，蔬菜罐头也好，肉罐头也好，都属于精加工的东西，它不属于农业初级产品，它是基本税率。所以这道题考了我们税率应用，为什么前面增税税率我说大家得理解性的去记呢，罐头都是基本税率。那么在这里我们需要他给你的都是不含税价吗？15万乘 9% 算销项，因为呢互开增税专用发票进项呢是8万的 13% 基本税率啊，那罐头。这样呢我们就算出应纳的增值税了。下面呢我们再一起学习关于包装物押金是否计入销售额的问题。我把押金这两个字说特别重，是因为呢我们首先要注意变系迎春花和连翘花在这儿又出现了，就是包装物的押金和包装物的租金不是等同概念。一旦你收包装物的租金收到了，你肯定就是要计算增值税的，而你收到的是包装物的押金，那不一定马上要计增值税。所以在这儿呢我给大家提示一下，包装物押金我们怎么来进行增值税的处理。我在这儿呢举例说明，我就不念这个 PPT 上的文字了，我举例说明你要理解记忆。比如说我这个企业是生产销售酸的企业，酸，那我需要大瓷坛子装我这个酸，那我在卖这个酸的时候我就和对方说啊，我拿大瓷坛子装着这酸我卖给你，但这坛子我没卖给你，我收押金，一个坛子我收100块钱，然后你买几坛子这酸走我就收几百块钱的押金，然后咱们商量好了，你拿我这些酸走，你不是要做原材料去加工生产使用吗？你生产使用了，用了里的酸，那坛子你得退给我，咱们约定一个时间吧，比如我们约定了6个月，6个月怎么着你能把这些酸作为原材料就用完了吧，那6个月之内你把这些坛子退给我，我就退给你这些押金。那么在这儿就出现了我们说的除酒类产品的包装，因为我说的是酸不是酒类产品，然后呢一年以内，我刚才约定的是6个月，也没超过企业规定期限，怎么理解呢？假定现在4个月了，对方还没还给我这坛子呢，那这押金我收取了，在企业账面上是不计收入的，我还要等着，等着他什么时候给我退这坛子，我要退给他押金呢，所以在企业账面上它属于往来款这类的，它是不做收入的。然后真的等到6月，对方没退坛子，有可能人家没弄好给摔碎了呀等等啊，没退给我坛子，那么我押金也不退给你，到了规定期限6个月你不退坛子，我押金看作含税的收入，价税分离，按照我所包装的酸的税率，你包装什么就按什么税率做价税分离，并入销售额计算增值税，销项税我们就计算了。这是我们举的这个例子。紧接着我还是这个例子，就是我们下面所说的，人家把这几个瓷坛子拿走的时候啊，我跟对方说说，哎，你早点把这个瓷坛子还给我，我收你押金，一个坛子100块钱，
但是我们之间没有约定时间，我没约定六个月，我只是说早点还啊，我没约定六个月的时间。如果咱们购销双方没有约定具体退还包装物的时间的话，税法有一个最后的期限，就是12个月。啊，就是我们老说一年，实际上就是12个月。那就等于你们之间不说什么时候退，你只是说早点退。如果对方12个月都没有给你退这包装物的话，税法就要求你包装物需要没收价税分离，并入销售额来计税了。那如果我们再看酒类包装物的押金，这里的酒它还分类呢，除了黄酒啤酒之外，因为黄酒啤酒按照我们前面所说的处理方式来处理，除了黄酒啤酒之外的酒是什么酒，大家去想，这里说的是白酒、果子酒，像葡萄酒这样啊等等，像白酒、果子酒等等包装物的押金，收到押金就要做销售处理，就价税分离做销售处理，不用等着他退还是不退。原因呢就在于像黄酒啤酒有退瓶的，我们都知道啤酒什么退瓶啊，对那个包装啊等等啊，但是白酒还有葡萄酒没听说有退瓶的，我们没听说说那五粮液退瓶了，走街串巷说五粮液退瓶了，那绝对是做假酒的，绝对不是人家厂家真的要你来退瓶的。所以呢我们大家呢注意我刚才举例说明的这些情况，然后我们来看单选例题。某生产企业是增值税一般纳税人，2019年的9月销售化工产品，取得含税销售额770万。为销售货物出借包装物收取了押金 16.48 万，这是他收取的。约定三个月内返还。当月呢没收了逾期没有退还包装物的押金，肯定不是当月收的，是以前月份，往往都说三个月还啊。那以前月份那没还的当月没收的没有退还的押金 2.92 万元。问这个企业2019年的9月上述业务它的计税的销售额是多少，销售额是多少，计税销售额。计税的销售额是不含增值税的吗？因为增值税价外税，要用不含税销售额。而不含税销售额在这里呢就涉及到押金了，由于它卖的是化工产品，化工产品呢含税销售额我们需要做价税分离嘛，换算成不含税的。同时包装物呢用我们刚才所说的双方有没有约定，有没有超时，我们看双方有约定，这 16.48 万元他收的包装物的押金，约定是三个月内返还，所以当月收取的没到三个月呢，这 16.48 万不用去并入他的计税销售额。但是呢他当月有以前收取发出包装物，然后呢到期没退包装物，从而没收的押金 2.92 万，所以这个没收的，没收逾期的，这个我们才要并入销售额。并入的时候包装物的押金看作是含税的，做价税分离，所以我们用770万加上 2.92 万，都是含税的嘛，除一加 13%， 我们就算出来不含税的计税销售额了。下面这个单选，2020年1月某酒厂是增值税的一般纳税人，销售粮食白酒和啤酒。刚才我说了啤酒有退瓶的，粮食白酒五粮液什么的啊没有退瓶的。他卖粮食白酒和啤酒给副食品公司，其中呢白酒开具增值税的专用发票了，收取的不含税价款5万元，直接告你不含税了，用不着价税分离啊。另外收取包装物押金3000，另收的包装物押金，这个可是粮食白酒的，收到了就应该价税分离并入销售额。因为呢白酒没有退瓶的，所以在这儿呢我们注意啊，这3000要价税分离的。接着我们再看啤酒，它也有销售，开的呢是普通发票，收取的价税合计金额，价和税加在一起的20730元，价税合并收取。另外收取包装物押金1500，就等于这个
啤酒也收包装五押金了。但是我们大家注意，白酒的这3000元包装五押金，我打一勾，要并入销售额的，但是要加税分离。而啤酒的包装五押金要看它的约定，没有约定的看一年，它当月刚发的啊，这个发出的包装物，然后收的押金。我们看它有约定，要求呢是3月份要退还。现在题目呢又告诉你说，到了3月的时候，那押金它都啊退出去了，那个包装物也都拿回来了。但是题目问你的是当月增值税、销项税怎么算？当月增值税、销项税呢，肯定他卖白酒的这个要算销项税，白酒包装物的押金要价税分离，啤酒价税合计也需要价税分离。啤酒包装物的押金在当月肯定是不用给他价税分离并入销售额的。所以这道题呢，我们在计算的时候呢，我们拿白酒的不含税销售额直接乘税率，然后啤酒的含税销售额和白酒的那个包装物加一块儿，价税分离再乘税率，这样我们算出这个酒厂当期的销项税额了。每次讲到这个题目的时候呢，都有考生问我哈，说刚才就是这个题目，啤酒你看哈，它的押金就没给它并入销售额，而且我们也知道两个月之后它也退还了，这个没问题。而白酒，有同学说，你看上来我们就把它押金并入销售额了，因为白酒一般是不退的啊，在现实生活中应该是没有这个退包装的。但是万一像这个题目中说，两个月之后它的白酒包装也退了，那怎么办？在这儿我们大家要注意，咱们税法没有规定说你白酒后来退了包装，然后在这儿你就要冲减销售额和税额的规定，没有，考试也不会考到这一点。所以我们大家就按题目给大家的这个情形来把握即可。接下来我们再看教材中给我们的直销的增值税处理。直销企业的经营模式呢，主要有两种。第一种模式，我们看是直销企业用批发价把它直销的货物卖给直销员了，直销员呢加价用零售价卖给消费者了。那如果是这种模式，直销企业卖给直销员这儿，我打一勾，肯定这个环节是要计算增值税的。直销员卖给消费者，这环节也需要交增值税。第二种模式呢，是直销企业通过直销员找到消费者，然后直销企业把货物卖给消费者，不是说他卖给直销员，直销员再卖的，而直销员就是牵线搭桥啊，然后去卖的。只有一个环节，那就只有这个环节，计算增值税即可。这个了解一下。下面呢是关于贷款服务的销售额。贷款服务呢，以提供贷款服务取得的全部利息和利息性质的收入来作为销售额。银行提供贷款服务，按期来计收利息的，比如三个月为一期啊等等，结息日的当日计收的全部的利息收入都应该计入结息日所属的销售额，按规定来计算增值税。每次说到这儿呢，都会有一些学员有看法。咱们有一年两会上哈，还有一个政协委员还有意见呢。他说呢，银行为企业提供贷款服务了，然后收利息了，在这儿啊，这销售额还需要 6% 来计算增值税。但是假定银行呢，是向我们老百姓吸收的存款，然后他这有好多存款，然后他把这个钱积少成多，然后贷出去。你看他有销项，但是呢，他吸收老百姓存款给老百姓支付利息的时候，他没有进项，原因呢就是咱们说存款利息他不缴纳增值税。所以呢，在当时呢，有一个政协委员就提出来说，说你看你这贷款服务，你这利息全部金额你都作为销售额了，你有销项，你看他对应的那存款利息又没有，是不是不合理啊？那么咱们国家那个国家税务总局强调，就是这个就是我们的政策规定，就是这么规定的。好，接下来我们再看，自2018年的1月1日起，资管产品啊，资产管理产品的管理人运营资产管理产品所提供的贷款服务
是以2018年1月1日起产生的利息和利息性质的收入为销售额的。那在这里呢，我要提示一下大家，就是资管产品啊，它的管理人在运营资产管理产品的时候，实际上它收取的款项分两部分，一部分呢就是利息和利息性质的收入，还有一部分是它的运营的收入，就不是利息利息性质的。那么这里的利息利息性质的收入按照贷款服务我们来计算增值税，而运营方面的这部分收入，我前边给大家讲过，我们是用 3% 的征收率来计税。所以实际上它运营产品它是取得了两个性质，两个啊收入的，两个收入我们看计税的方式都不一样。接下来就是直接收费金融服务的销售额，直接收取手续费啊、佣金啊、酬金啊、管理费、服务费啊等等，直接就拿这个费用，当然如果是含增值税的做价税分离啊，来作为销售额。下面呢是我们教材中特别复杂的一块内容，这块内容说的呢就像是银行卡啊，发卡机构、清算机构、收单机构，它提供银行卡这个跨机构资金清算服务销售额如何确定。在这里呢我们注意有发卡的银行、清算机构，比如说银联，另外呢帮助银联收单的也有专门的机构，而收单机构对应的是商户。这样呢你看发卡机构、清算机构、收单机构、商户，他们这个之间的这个关系，收钱发票怎么开，这个呢考的几率非常非常小，但是呢就是我们考生如果说啊，我了解了一下，这样我们大家就比较有信心了嘛，啊，就是说啊，这么难的我都了解了，其实呢这一部分应该说就是基本了解一下即可。所以呢我给大家呢画了一个图表，然后后边再画一个流程图，我们来了解一下即可。我们先看发卡机构，比如说银行。发卡机构发卡实际上呢它最终是方便商户的。方便这个商户。商户啊他通过说哎，你买我的东西，然后呢你可以刷卡。那么就容易扩大他的销售。因为如果你要让这个顾客掏现金去买和刷银行卡去买心理感觉不一样。你要刷银行卡洗刷刷洗刷刷，你就觉得啊好像没怎么样啊，没花钱啊。实际上能扩大商户的销售，所以呢对商户是有利的。所以为什么很多商户呢他愿意设这个啊这个刷卡服务。也有一些商户呢会说，如果你买我的东西金额特低你就别刷卡，要不然我太亏了，我还得交服务费啊，是这样。那么商户对应着是收单单位，刷卡完了以后收单单位就在这个系统中收单，然后统一就到了清算机构银联这儿。然后我们大家呢来看发卡机构呢，它不直接对应商户，也不会直接的对应收单的机构。发卡机构它会对应清算机构，就银联，银联要给发卡机构最后多少钱是归你的，是这样。这样呢发卡机构呢它如果需要向收单机构收取发卡行的服务费，你那收单机构可以收我这个行的单啊，然后最终你到商户那儿啊，然后商户可以使用我们的银行卡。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发卡机构向收单的机构收取的发卡行的服务费，他收钱了，作为发卡银行的销售额，当然如果含税的要做价税分离啊。但是我们一定要注意，这个服务费在开发票的时候，明明它是向收单单位收取的，但是发票对象换了一个方向，给了清算机构。这不该是清算机构给他的钱，是收单机构该给他的钱。但是为什么他向收单机构收的钱，发票却开给清算机构呢？是因为发卡机构和收单机构没有直接的联系，在现实中他们之间没有直接联系，他只和清算机构有联系，特别特殊。然后清算机构比如说银联，他要向两个方面收网络服务费，比如给发卡机构我帮你清算了，然后给收单机构、哦、我也是帮你结算了，那么
向两个方面收取网络服务费，分别就给这两个方面开票，就该是谁的票，该是收谁的费，就向谁开票，这个没有问题，都是网络服务费。接着我们继续看银联，情况就复杂了。我们继续看清算机构，因为我们刚才说的，他前面收的是网络服务费，该收谁的就收谁的。而我们前面第一行银联，他还涉及到发卡机构，还给他开了一张增值税的发卡服务费发票，但是这个费用跟他真的没有关系，是应该涉及到收单机构，但票开给他了，他需要把这一部分费用让收单机构收过来啊。他呢，因为发票开给他了，他该付就付，但是这钱真的不应该是由他来出，他要向收单机构收回来，所以在这儿呢，就需要他并入清算机构银联的销售额，开在服务费的发票里，找收单机构收回来。这样等于发卡机构要收单机构的钱，虽然票开给清算机构了，清算机构又换开了一张票向收单机构收回来，就等于是这样，这几级跳就把这钱又给弄回来了。接着呢，就是收单机构向商户收取的收单服务费，那就向商户收费呗啊，然后开票对象是商户，特别复杂。我给大家画了一个示意图，我们看持卡人，这有发卡机构银行，那么持卡人呢，真正去消费是找商户消费，收单机构呢又站在商户和清算机构中间，而发卡机构它既和商户没有关系，也和收单机构够不上联系，它只和清算机构有联系。所以咱们刚才规定的就是发卡机构本身把发卡服务费的发票给了清算机构，而实际上呢，这个发票我喜欢画一个示意图，它应该是像收单机构收的钱，但是他因为没联系，他就开给清算机构了。清算机构把这笔钱以及呢应该向收单机构收取的网络服务费一块开了票，一块从收单单位收取，然后他把这笔钱等于帮着发卡机构收回来一点钱给发卡机构，这点我们注意。然后呢，我们大家呢还要注意，清算机构不仅仅向收单机构收钱，也向发卡机构收钱，我也给你提供服务啊，网络服务了。然后呢，收单机构还要向商户收钱，收这个服务费。这是我们刚才所说的一个大致的这么一个关系，非常乱，我们了解即可，考的几率很小。各位冬奥会计在线的学员，我们增值税的过山车正在上升，希望考生朋友们扶稳坐好，考生朋友们复习备考辛苦了，谢谢大家。